我们在安装和使用 Smoke Alarm 的过程当中，常常会遇到一些问题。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来看看如何解决这些问题。首先呢，我给大家介绍几种我们常用的 Smoke Alarm。这种呢，它的牌子是 Kitty，那么是比较常用的这一种，通常装在我们的过道的 ceiling 上，或者是bedroom 里。那么这个呢，它上边有一个指示灯，还有一个是 test button，就是在我们装好以后，我们要摁这个 test button，那么它就会这个正常的工作，显示出一旦有 smoke 或者有这个 fire 的情况下，那么 alarm 它就会工作响。那么还有呢，就是说当它响了以后呢，我们排除故障以后，我们就把它再摁一下，它就会不响了，所以我们叫它 silence button。那么这个 alarm 通常呢，它也有这个backup battery， battery 就是在这里就是说我们看一下这是一个9伏的 battery， 当停电的情况下battery 它就自动工作了。那么这就是这种 alarm 的形状。那么这里呢有3个插座的接点，等一下我们还有一个插座，把它插上去就是这个插座，这个就是插座那在连接的时候呢，我们把线连接好了以后，我们的插座就直接插到这上面去这样的话呢，安装的时候它就安装好了等一下呢，我们安装的时候我们再给大家介绍。那么还有一种，那么这一种呢也是 Kitty 这个牌子那么这个呢是2合1的，也就是 Smoke 和 CEO， 就是烟雾和一氧化碳合一的这样的一个报警器。那么它也有 battery， 就是在这里。当停电的时候它 battery 就工作。那么它中间这个按钮呢，也是test button， 或者是在 alarm 响的时候，你故障排除了，那么就摁这个按钮的话呢，它就会停止报警。那我们这里呢，还有一种呢，它是3合1的也叫2合1，但是实际上呢，它除了 smoke 和 CO alarm 的功能以外呢，它还有一个 strobe 就是 LED 的 strobe， 就是 LED 灯的闪光灯，就在报警的情况下它还闪光那么这个呢就是比较高级一点的当然价钱也稍微贵一点的通常我们有的观众他也喜欢这种，也可以装在家里。那么刚才我们说在使用的过程当中会遇到一些问题，那么比方说有的时候它自己突然会响如果是每隔1分钟它响一次，而且不间断的响的话那就是说明呢这个我们的 battery 需要更换。那你就打开它更换这个 battery
那这样呢就可以排除这个故障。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呢，就是说它每隔30秒它就响一次，或者是响2次那么这种情况下呢，不间断的响响的时候呢，当你摁这个 silence 按钮呢，它也不起作用的情况下，就说明这个 alarm 呢它就需要更换。那我们每一个 alarm 呢都有寿命那我们可以从 alarm 这个外表可以找到它的寿命这个呢是在这里，我们看一下是在这里这里呢写着是 replace in 2029就是差不多10年的这个寿命在2029年或者在这之前，如果发生这个它30秒钟响一次或者2次的情况下呢，就需要更换这个 smoke alarm。好，那么下边我们就来看看如何安装接线这个 smoke alarm。首先呢，我们把这个 connection plug 我们把它接好。我们这里有一个3星线我们来接一下，这是白色的接白色的黑色的接黑色的。红色的我们接红色的，那红色的线呢，通常我们叫它是 interconnection 就是说我们当有2个以上的这样的 alarm 就是说我家里边通常都是2个或者3个这个 smoke alarm 在这个情况下，我们接了这个红线的话呢，就是把这几个 alarm 都连接在一起。如果有一个 alarm 响呢，那其他的也同时都响好，那么每一个 alarm 呢，它都有一个底座我们先把这个底座装上。在我们更换这个 alarm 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什么呢？就说每一个不同牌子的如果是同样牌子的 alarm 的话呢，那你就不用换这个底座如果是不同牌子的因为每一个 alarm 它都自己带一个底座，我们只要换这个底座然后呢，我们就可以装上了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后边这个插座和这个插头我们给它插上好，我们这个就接好了那我们现在把它通电一下通电一下好，通电以后呢这里的绿灯就会亮那我们就摁这个test button那么它就会告诉我们当 smoke 或者 CO 这个发生的时候呢，那 alarm 它就会通知我们
Fire. Feu. Warning, carbon monoxide. Monoxyde de carbone. 好，那我们的这个 smoke alarm 我们就装好了如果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呢，可以在屏幕下方留言给我那么我在下一次给大家解答。谢谢大家的收看，欢迎订阅我的频道，谢谢。